生会带来力量。咱第一届看罗马高，嘿，我是第一届看罗马高。是。这出电影会让感觉到制作的人，伊有想要甲规个过程拍好较水咧。挺震撼的。我感觉咱即卖当设立一个有言论自由跟民主投票的台湾，其实是非常需要珍惜的。这是阮这世人吼亲身经历过的白色恐怖的代志吼。我伫初一嘛是有发生过白色恐怖。咱若即马联合政府甲你关30档，你敢愿意？无可能。看到国民党伫即款的政府啊，过去抬了较侪台湾人，啊，可以当合法的伫台湾啊，即种我就感觉就无。心内底就无爽快啦。所以我们希望台湾的转型正义一定要继续的坚持下去。但是根据我的了解，我有亲身去过绿岛，所以我去过遐个所在，感觉到气氛，我是感觉更加艰苦。遐侪人住伫一个遐尼遐尼太高的所在，绝对是更加艰苦的状况。我感觉规出电影有甲处理好较柔美，互观众较看会落去，尤其是对遐个少年人，若拢完全无接触过这段历史的人，会较看会落去。我觉得这故事渲染得很好。应该还是最后面，那严赏就是被处决的时候那个笑容。我感觉是盐水下盐上，伊要去处刑的时阵，也是笑安尼面对，我是感觉伊足伟大的。伊这人是真正叫掠去啊去。我呢是阮爸爸开真侪钱去甲这代志说煞，所以无入去。初一呢，骂一个当我红卫兵尔，就讲我思想有问题，要甲送去关护。是安怎这个人去互判刑？是安怎因这个人会变到安尼？为什么因拢无做唔着什么代志就去掠去？因为在那个时候戒严的时代，其实你只要有安尼的思想，其实就是对你来讲，都是一项有威胁性的事情了。伊拍出来恐怖，可能无到事实且恐怖的1%，会残酷的情况应该是骗咱看到的电影，可能搁严起100倍以上。我很喜欢那个处长我以为他可能会抛弃那个女人，像一般军人会，一般人会做的那样，可他们没有。最后的片段就是写信里面的那一段故事，把它另外再拉出来再演一段，我觉得很好。你敢有认为内底迄个跳舞迄个演员，伊其实嘛是豆豆咧守护所有人。对啊，伊就是大人拢是用着大家，就是家己的方法咧守护关伫个火烧岛内底的每一个人，这是我感觉就听就安怎讲，很感动的一个地方啊，因为大家都来自不同的地方，但是大家都可以将心比心，都可以了解彼此，这样没有任何的隔阂。包括韩国有很多的白色恐怖时期的电影，包括我只是一个计程车司机，1987当黎明来的那一天，那时候我们都会想说，为什么台湾没有一部好的转型正义的电影？伫个白色恐怖内底，到底这个中国的体制害死偌济人，还是讲干因为蒋介石一句话，有偌济台湾人因为安尼怎失去性命？这是咱必须要去了解的。你即马刚加伫家己办读册会？加。伊最后放的遐个所有的每一张相片，拢是伫庆杀进前拍的相片。其实庆杀了后，佫有翕一张。蒋介石伊就是拢爱看到迄个人真正去用崩死，伊较会，迄讲起来是一种足袂当理解的心理，伊会讲想要都拢爱看到这个相片，令人非常的感觉感动，就是遐个人从翕迄张最后的相片的时阵，足侪人拢是面带笑容，遐个人经过遐折磨，较有法度面带笑容去翕人生的最后迄张相片，我感觉是非常不可思议的。遐个人绝对是心理上有非常大的人生留最后一个笑容，我感觉是一个足无简单的代志。我希望就是未来伫教育部会使，互咱更较记得住阮过去的这历史。迄当时其实嘛是足侪19年来啦，是，关系内底，该当特别甲观众讲这段。就是其实迄个时阵，其实毋单单是咱台湾人受到伤害，其实嘛有足侪因为去国民党骗来的中国人，
啊，因莫名其妙来到台湾，也是讲去用关去做兵，啊嘛有更加侪是因为知识分子，啊因为因抱着即个知识分子的即个使命来批评政府，怎因为安尼，怎失去着因的性命？因为一句话，因是思想犯，所以就安尼去用关入去监牢内底，啊嘛怎安尼失去性命？这是我感觉，其实白色恐怖这段时间，不只是咱台湾人尔，其实是所有活伫即个时代，活伫台湾的所有的人，拢是因为这段白色恐怖。受到这个伤害，所以这段时期的故事，咱必须要去让大家了解。今仔日包丢，咱基金包丢，这个人包个真简单。有啊有啊。还阁你认贼做老爸啦，外口面大家快快乐乐咧过日子啊。伊讲无啊，这个代志和我离作远的啊，无和我无关的。我要带领台湾人，带最上人来建立一个新的国家、新的家乡。我主张就是爱建立家己的新国家。 无第二条路好行，所以最后应该咱讲每一张相片，拢可以咱拍一出电影，用三个角色、三个无共款的、足理想的、交足天真的、交较事故的来表现迄个状况。但是实际上应该是更较，事实上最残酷的部分应该是没有被拍出来，应该是没有把它放进去。杨天，你敢无感觉其实国民党才是上应该来看电影的人？ 国民党袂来看啦，伊拢洗脑洗到阿达嘛控过你啊吼！伊认为讲啊，这毋是，这拢假，这拢恁家己咧讲的。非常的推荐，希望大家拢入电影院来看。好，老满95号，希望大家会当入来电影院来甲咱斗支持，谢谢。我最近看老满95号。 亲爱的 Q 当你看到这张批的时阵，你应该已经离开火烧岛啊！我嘛已经回去了天家啊！反省してるんです。自分の何がいけなかったのか。父、それは自分であること。台湾人が自分で自分を管理することよ。他们兴奋的不得了，死我！我是共产党，我自首。在这里守军的血生弟兄们，都是皇帝的后代，都是我们的同胞。 遭到卖国奉肥的欺骗、纵容。现在，我们要来予以教育，让这些亲生弟兄们不能让反共的斗士。可不可以不要死？你可不可以不要死？ 亲爱的 Q， 多谢你伫这个苦难当中，永远坚持去爱。我也是相信，人生会带来力量。情人节那年，你看我上当，咱们就重新开始。 总有一天，所有心中有良心的人，拢会伫上黑暗的沙漠中，开出上水家的花蕊。